这是他嘴巴，你看，我听听他在说，生命的最终归宿去到什么地方？他说你可以看看落下的叶子，你便知道生命的归处，生命的来处。他说你可以看看向上生长的枝叶，便是生命的来处。他说没有人是分别的，所有的生命都是连接在一起的。他说如果不信，你可以看地上的根，看那里。他说人们都在追寻着能量，但是你要成为能量。他说人们都在追逐着财富，你本身就是财富。他说生命都在寻找智慧，但你本身就是智慧。他说宇宙同心，万物本是一体。他说大道无极，你在便好。